1400一份的炒饭，你们吃过吗？价格这么离谱，到底是谁给他的勇气？今天咱们一块去看看这个黑心商家到底什么嘴脸，敢卖这么贵？走，踢馆去！你好，这边2位有预定个龙虾饭的。其实现在很多餐厅都把龙虾给妖魔化了，就是你什么菜你加个龙虾，身价就马上翻个好几倍。其实你在超市买也就100多块钱一只。那么要请出今天的鸡馆嘉宾了，我自己做的龙虾炒饭。脱胎换骨，这一整份的成本也就一条龙虾158块钱，我都要看看它到底怎么卖到1400这么贵的价格了。你好，等一下，看一下龙虾。想问一下，咱们这用的是什么龙虾？我们是用了 SO 酱，还有我们中油温来拉这些蛋花出来。我想知道是什么龙虾3斤的，3斤的波士顿龙虾。好，谢谢。给大家科普个小知识，在所有龙虾里面，波士顿龙虾是最便宜的。然后波士顿龙虾其实不能算龙虾，它是一种鳌虾。老样子，咱们先试一下我自己做的，成本158的龙虾炒饭。哎，先尝一会儿，有龙虾又有饭。好吃。我也尝到，我也想吃，我好饿。我也是，哦。我做的这份呢，米饭就粒粒分明，被蛋液包裹了，所以会有股蛋香味，加上龙虾肉饱满 Q 弹，又有鲜甜，就我觉得做的还是不错的。接下来咱们来尝尝这个成本可能只要500-600的波士顿龙虾，到底怎么才能做出1400的味道？